又来中医院给孩子看病了，鼻炎、咳嗽，这两个老大难，真是让无数妈妈头疼的问题。上周本来鼻炎都好了，清明节回老家待了3天，盖得太厚，家里也没有薄被子，结果一觉睡起来，鼻子还没好彻底，又咳嗽了，真是头大。我赶紧看了一下，幸好捡漏挂的一个号，今天赶紧来给看看。今天医院的人还不多，几乎不怎么排队，平常这大厅里人都排满了。我挂的是副主任张敏霞的号，在她这儿看鼻炎已经看了2次了，我觉得还可以，不过这也分孩子，你们可以理性选择。这春天来了，各种花都开了，本来就是容易有各种情况的季节，所以大家外出还是一定要注意佩戴好口罩。今天运气还不错，看完医生刚好下班，不过等药等了3个小时，下午3点才拿的药，中间就只能去旁边的回民街溜溜了，就当打发时间了。每次来基本都要在这里逛一逛，要是没事我可不会来这里的，你们呢？记得点赞关注哦。